喜欢的天能否就一切？就任你把梦燃尽，火焰做了结，燃尽我记忆里那场雪，那一场欺骗。就让我最后一次看见你温柔眉眼，最后一吻多长夜，来世无遇见。你的灯燃烧心头线，撕破梦的一切。你是我偏执的念，这一生无解。就任你把梦燃尽，火焰做了结，燃尽我记忆里那场雪，那一场欺骗。就让我接下来请注意分寸。注意分寸？这分寸我都注意了20多年了，金柳爷你也要我注意分寸吗？哎呀，我只有你了。殿下可曾想过我想要什么？爱是两个人坠落在凡尘，万千相思莫问，与君化蝶，从此路两分。夜莺灯烛烟随风，吹散离恨，梦如尘，梦醒爱痴身。你这个样子真是楚楚可怜，你心里只有他吗？我便让昭明一家给你陪葬，你的心里只能有我一个人。公主为何偏偏选中我？因为我们是同样的人。殿下，我好爱我能做的只有尽我所能，助你达成心愿，登上高位。阳光虽好，但旧时尚午。您只有娶了昭云，才能稳坐那高位。昭明哥哥，你没事吧？在日后顾省时出宫，昭明定会与他一起拜谢殿下。你要走，时至今日，难道你还不明白我最想要的就是你吗？殿下，还有，我只有你了，我绝不会放手的。只要你私藏他一天，我便杀你国公府一人。卑鄙！没想到昭明在你心里那么重要。你就算控制得了我的人，也控制不了我的心。不够了！你疯了吗？你若不想着逃跑，我又怎么会疯？滚！你想困住我，除非我死。好。